新奇，快点！哇哇！我已经走不动了。才走多久？怎么就走不动了？还不是要帮你拿行李，要不你自己拿。哎，这可是你答应我的。好累啊！还有多久才到星光馆呀？哪有那么快？要去星光馆，就要穿过原始的侏罗纪森林。侏罗纪森林，跟我来。哇！到了，就在前面。别碰它！可恶，居然敢咬我！站住！别跑！喂，你还要帮我拿东西呢！成功了！看，我抓到了！罗拉，你怎么了？对不起，我不是故意的。我都说了不是故意的啦！你都弄半天了，靠这台破机器能找到霸王龙吗？嘘，我在捕捉它的声音。我好像听到了什么。哼，是我肚子饿的声音。可恶的霸王龙！走开！你们走路不看人呀！可恶，我不会放过你们的！怎么办？好痛！亲，我们把他惹火了。Dino Trainers! Hi!
点击这里订阅我们吧。